照顾你的身体，体贴你的心情，倾听你的生活难题。晚上八点，平衡你的身心灵。欢迎收听《全民安扣邓慧文时间。大家晚安，这里是九八新闻台 FM98.1，欢迎收听邓慧文时间。今天节目比较特别，因为大家都知道我们节目有另外一位主持人，就是我的代班主持人吴嘉璇医师。那今天两个主持人一起在上节目，所以我们刚刚讨论一下到底是谁要做主持人的位置，这样哈。欢迎吴嘉璇医师。慧文好，各位听众大家好。今天的安排是这样的哦，并不是只是因为我想要偷懒，所以就找吴医师来，而是说，吴医师这半年来翻译了一本很重要的书，《失智失踪：10000个游走失踪家庭的冲击》。这是日本的一本书，是 NHK 特别采访小组去采访了10000个游走失踪家庭的故事，然后去写出来的。其实，节目里面，我想这几个月也陆续介绍过几次跟失智症照护有关的书籍，因为有一些人他写到自己照护失智老人的心情，但是这本书的规模规格是蛮大的哦，所以我想今天就有这个机会，我跟吴医师一起，然后我们来聊一聊失智失踪是怎么样的一个现象，然后以失智症现在的一个盛行率，它其实对我们现代人影响是非常大，很多人的家庭当中都有这样子的老人，尤其是好像嘉璇医师这次在接受一些采访的时候提到，翻译这本书的初衷其实是跟自己家里面照顾老人的经验有关，然后也跟我们希望能够放出这个声音，吴医师说做一个触媒嘛，然后可以让台湾的人或者说我们有些社区可以把它打造成一个对于失智的老人比较友善的环境，然后希望是即便是有失智的状况发生，还是能够安心的生活在本来熟悉的地方，不用一定为了安全要被关起来，或者所以我们今天就来就这一些可能性跟这个日本的经验来做一些了解。那么我们先请吴医师介绍一下你跟这本书的缘分，然后你想要跟大家传达些什么好吗？这本书的缘分应该其实也是为了解决问题，然后意外去看到这本书。那我的父亲他大概是在2年多前，也就是2014年的时候，其实我开始觉得说他的一些记忆力、解决问题能力开始变得越来越奇怪这样子。然后但是那时候我一直，虽然我是一个精神科医师，然后我的门诊也有很多失智的人，然后长辈，然后还有失智的家人，然后家人跟长辈来都有一些困难，但是轮到我自己的时候，那时候我也在想说，那我应该经验丰富吧。好，然后但是虽然这么想，可是一直就想说什么时候要采取行动呢？那要带父亲去做检查，还是觉得毛毛的，因为父亲是一个大学老师退休，那我们大家知道大家想象教授的样子，你如果跟他说爸爸我们去检查一下你的头脑，不晓得会发生什么事情。可是在2年前有一天晚上，我带他回家，然后到了我们家巷口，那时候天黑黑的，然后到了我们家巷口，他就说你不用进去，我自己走进去就好。结果他一下车他走错方向了，我那时候想说我不能够再混下去了，我一定要采取行动，所以那个时候就下定决心要采取行动。可是真的他开始去做，真的开始做检查，是因为他有一次就因为出了个意外被送进医院去，然后我想那个意外可能跟他认知功能开始变化也有关系，那就趁进去医院之后就开始混水摸鱼，会诊的时候开始看身心科。那我会翻译这本书是因为我父亲其实最让我担心的是，因为失智的长辈里面他们有一种行为我们叫做游走，就是他很喜欢在外面爬爬照啦齁，然后我父亲在外面爬爬照，他每天都在做他的环保事业，资源回收，他就会把我们家附近社区他都不知道去哪里捡来很多东西，然后就捡回来放在家里面。不过他捡回来的好处是有很多长辈捡回来是不送出去，他捡回来会送出去，所以
然后我就想说这样爬爬照，然后有的时候爬爬照会很久很久不回来，所以让我开始越来越担心。然后就想说那我可以做些什么事情呢？我在这个找到这本书之前，我就看到有什么手链啊，爱的手链，就是让失智老人戴上去的。然后后来我就想说那个手链我看了一下，还有一个爱心，我想我爸爸一辈子从来不戴手链的人，这个要说服他有困难。然后再看说可以做什么，然后真是如果大家有兴趣，你把他这个失智老人失智症跟失踪或者是 Google 进去，都会跑出摩西娜，我实在是太生气怎么会说摩西娜？摩西娜就是我们常常新闻都喜欢报说什么老人去游览，然后或者是然后就不见了，然后两三天之后找到，然后或者是老人去什么到园子里去种菜啊，去采芭乐啦或什么，然后又不见了，然后大家都说是被摩西娜牵走。问题是这些老人可能都有轻度的认知功能障碍，甚至到失智症。我们的社会难道只有摩西娜吗？然后因为我会日文，所以我在 Google 的时候也会跳出日文文献，就看到了这本书。然后那个时候是2015年的6月，就有书讯说他要出了，就我就立刻就预定，然后就开始看，然后他教了我很多东西。所以你那时候有兴趣的是那个如何预防失智游走变成失踪的那个部分嘛？对，然后或者是失踪以后我到底可以怎么办这样子。然后所以这个书上就提到了很多日本人，他们现在有因为日本有几百万的失智大军，然后有很多人在外面爬爬照，然后所以他们开始不单单是只有家人的事，也不是只有警察的事，所以他这个书里面提到了很多很多的很多很多社区的方法。当然也有一些很悲惨的，像有一些失智的老人不小心闯进铁道，然后被火车压死了，被火车压死之后，家属还会收到铁道公司的账单。然后这个新闻我也注意很久，就是说有一个老伯，然后他是90岁，被他的是85岁的太太在雇他，然后结果有一天太太突然很累的打盹，然后他就溜出去就被火车压死。就那天他们家收到了一张1400万日元的账单。天啊！就说因为你压死了以后，所以有很多人通通都迟到，然后我们火车延误多久，然后他们就计算了一张账单寄给这个家人这样子。真的是对。那其实我想台湾。在几年前，我是一个很奇怪的人，我也常常在看那个各地意外，哪里有人自杀，哪里有人那个，然后我也常常看到什么东部老农被火车压死啊，然后可是台湾好像还没有，我们的台铁好像没有寄账单给家属这样子，而且可能就是没有那么样子敏感，所以你刚刚讲的那些例子，可能都是一些潜在的一些失智的状况。是，那么他们是如何做？因为其实书里面写到很多的方法。那这本书我觉得几个主轴嘛，一个就是家中的老人有这些状况的时候，家人的心情跟压力。然后另外有一个部分是一些实用性的部分，例如有些什么样的方法哦。对于我们刚刚前面提到那个社区的营造的部分，你可以多谈一点吗？我觉得那是一个很好的点子。其实社区营造大概书里面讲到最成功的应该是北海道乡下在串路，大家去那边都是看丹顶鹤啦。不过串路地区他们的开始就是说，有的时候因为我们知道在北海道，我们这边失踪一个晚上可能还不会死掉，但是北海道失踪一个晚上大概就冻死，就变冰棒了。所以他们开始有这样的意识之后，就开始试着在社区里面说，我们是不是可以有规模的去找，而不是每次都是由家属，然后家属有的也不好意思去拜托人，日本人很怕麻烦别人，然后报警，然后大概就这样子默默的在找。然后所以他们开始有一些，我们知道日本的里民大会，他们的町内会蛮强的，他们就开始组织了以后，就等于是有地方的 NGO 跟政府层级，所以他们就开始试着说，一旦有人走失，那我们报案了以后，最常在路上啪啪走的大概就是计程车，所以计程车车行就很热心加入了，所以他们就变成一种 SOP， 说一旦有人失踪就报到了警察局，警察局就会透过他们的像我们的区公所就会通知这个辖区内的计程车车行，
车行就会立刻收到资料，然后收到资料之后，所以那些计程车无线电就开始讲说，哦，今天早上八点钟某某地区有一个穿着什么色衣服，大概身高多高的一个阿伯或是一个欧吉桑欧巴桑走失了，然后请大家注意一下。那里面，然后除了车行以外，他们也会告诉那个就是拖拉机，就是卡车司机，因为卡车也是长期在公路上跑的。然后另外他们还会通知像 radio 说，以后如果中正区有人失踪，大概就是 news 98就要播这样的新闻。他们在定点的时候 DJ 就会播说，哎，我们今天有一个阿北失踪了，然后这阿北是怎么样。所以他们透过这样子的话，他们说大概在三年内，目前的规模可以做到三年内，虽然有100件报案，但是98件全部通通找回来。可是这社区的结构是很重要，对不对？因为我在想说，在台湾，你想象如果在台北市，这可以怎么样做呢？台北市，我看到这个时候，我就想说，啊，这个实在是很强。那因为正好，我们认识多年的老朋友，就是失智协会的汤丽玉秘书长，他一直在推，他就说，欸，我们现在有在推一个叫做睿智商店，睿智友善商店。那我们知道叫睿智什么，睿智什么，其实就是有关于服务老人失智的一个机构，所以有睿智学堂，就是老人的 daycare， 然后睿智友善商店，就是因为这些老人在社区里面，他们还是会去买东西，他们也会去理头发，也会去剪头发，也会去看医生，所以他现在就开始纠集了很多商店来加入。那这些商店大概对我们社区里面有哪些老人会，如果愿意讲，他们就会知道。欸，等一下，可是我嘉轩，我先问一个问题，就是我们谈的是社区嘛，可是社区是一个并不是一个台湾各地都有的结构，所以如果不是有一个社区这样结构的 base 的地方，这个方法还可行吗？所以就变成是要有一些人，热心的人去做。像我写的这本书，也听说中和有一位先生，他是照顾他失智的爸爸，所以他为了怕他爸爸走失，他开始就用一个人的力量，就把他们附近的社区挨家挨户去拜访，大家就知道说，哦，我们社区有这么一个老伯，他最近他现在的有失智的状况。那他拜访的结果其实还不错。然后台中也有就是菜市场的一个阿嬷，然后菜市场因为他以前常年在菜市场卖菜，大家都认得他，所以大概一开始都是家属去发心，就是有一些鸡婆啦，热心的家属，然后他这样去做，大家也就开始，其实台湾的人慢慢的去做小规模的开始，但是要像日本那么有组织，我们还有一步，但是已经有开始了这样子。那么好像书里面还有一些就是除了你刚刚说的手链之外啊，像现在是会可以用一些电子产品啦，一些高科技的辅助，对不对？对，在书里面，或是包括我父亲，其实我们用 GPS。那其实 GPS 不单单只是为了抓老公有没有去偷腥而已啦，手机里面的 GPS， 而是其实有些人的手机就有 GPS。我一开始五六年前，因为我爸爸很喜欢到处外面走，以前不是随收的时候，然后我们就说，哎，你带手机好不好？他不带，然后他就觉得他不需要带。那但是最近他倒是愿意带手表 GPS 手表，所以我们把他的手表换掉了。所以那在他愿意带上 GPS 手表之后，我就可以在我的手机里面的 APP 上面就看到我父亲他现在的行踪在哪里。所以这个是，然后在书里面提到的有一些刚开始发明的时候，就是在日本是像 SECO， 就是我们的中心保全。那保全就是提供让民众可以去租回家去之后，就是一个定位器。那定位器就看你有什么方法让他带。有的人就把他，比方有一些老人，他出门他一定要背一个包包，因为他觉得他去上班，他就把它放在包包里面。就是你要想办法带，然后所以就算是手表也是要想办法让他愿意带。那还有日本也有发明把 GPS 放在鞋子里头。所以因为他一定要穿鞋，对，一定要穿鞋，而且你就把他鞋子全部都收掉，就只给他穿那双有 GPS 的。对，大概你要带上去。那其实但是书里面或者是一直有一些照护的专家都说，
家属不可以太依赖 GPS。 他说 GPS 只是一旦走失的时候去找的容易找而已，而不是说如果你把什么都赖给 GPS 大概会有问题这样子。所以他里面其实提到是你要有一些意识，比方说还有一些辅助，像按指纹。那按指纹在日本不行，因为日本个资法比我们严太多了，那就是预先去按指纹。那我也带我父亲去按指纹，那时候我本来想说他会不会不愿意去，可是后来他去户政机构，去我们的警察局按指纹、嗯、然后去的时候你可能就那时候去你就要带着证明说你是他的，你跟他的亲属关系，然后你还要带着诊断书，不然警察局也不会随便去收留一个人的指纹。然后按了指纹之后呢，万一他走丢被人家送到警察局，他们就用这个，他们就立刻可以找得到，这样子就可以通知我了、嗯嗯嗯嗯。好的，我们先休息一下，请大家也想一下，如果有问题的话等一下可以 call in 哦。大家好，回到九八新闻台邓慧文时间，今天我们和吴家璇医师在谈失智失踪哦。除了刚刚聊到的一些可能就是可以仿效一下日本做的比较好的社区的做法，我们也可以思考一下在台湾现行的状况可能会遇到的一些困难哦。我们现在开放我们的 call in 电话是0283693398，如果大家对这样的话题有什么样的回馈或什么样的分享哦，欢迎你打进来。其实我觉得很多人其实家里老人多多少少都有这样子的状况，像我们之前在访那个就是如何照护这个失智老人可以做到多精细的时候，我那时候记得听众的回响也是其实每个人都有家里的一套啦、嗯、所以其实像这样子一万个这个数字哦，我不知道我们台湾有没有相应的调查数字。台湾大概警政署发布大概都3000多，一年有3000多个去报案，大概是失智然后走失、嗯、那这3000多个里面大概应该后来大概找回来有找了2000多个，但是还有100-200个人就真的就变失踪了。那、啊、有些可能就发现是就过世了，那但是有些就失踪，真的就是就不知道行踪沉迷，这样子就变成行踪不明的人。通常老人家这也跟他本来的个性很有关系吧，如果说要请他配合，例如说带上一些可以侦测行踪的工具啊或什么，因为有一些老人他可能就很顺从的配合，可是有些人的个性就很没有办法配合。对，然后有时候这时候配合哪一天又不配合。那不过我在劝这个，我常常都在劝家属，他们家属因为来看我门诊就会说他失眠他很痛苦，家人都他先生失踪，他先生会乱慢啪啪走，但是我跟他提到这些带手环啊或带 GPS， 他们就说不会啦他都找得回来。那我就心里想，真的你要去了解他失踪背后的原因。那也有人是因为去倒垃圾就失踪，然后但是他每天都要倒垃圾是因为他不能容家里不能垃圾不落地，所以他老婆的正本清源的方法就是把他家里的垃圾在家里上锁，所以他先生找不到垃圾可以倒就不会出去了。哦，这是真的非常针对他的状况，就针对他的状况，他为什么会出去游走，了解他的状况。那还有一些人也有人会带，那但是因为其实失智不单单只是记性不好，还有很多有一些性格会变得比较夸张啊，然后有些性格会变得很奇怪。 像你提到那个附近的工地、嗯、夜里面晚上吧突然失踪、嗯、突然施工有那个搅拌机的声音、嗯、就造成爸爸冲出去要去对处理那个事情。对，然后所以就是他们有的时候失智的人他就会突然他很在意的事情他就会想要去处理，只是他处理的方法每一个人处理都不一样，然后就会衍生，所以大概真的是只有很贴近的照顾者或者是这个病人的医生家庭医生或是神经科精神科医师才会知道每一个人发展出来的解决方案。那书里面提到的是一些原则你一定要去了解。其实他们说游走，我们以日文用的汉字叫徘徊，
其实不是徘徊，他都是有目的。有的人可能甚至在家里也会失踪，他在也会走失，因为他可能为了去尿尿，可是他的定向感不好，最后就走不回自己的房间。嗯嗯。然后这书里面也提到有一个阿公就走走走，就在浴室的浴缸睡着，他老婆半夜起来找都到处都找不到，后来发现他竟然躺在浴缸里面这样子。所以照这样讲，他应该是有个想法，他要去浴缸里面干嘛，对不对？对，他可能要去做什么，然后就因为解决，就一旦状况不如他预期，出了状况可能就一错再错，所以这里面其实提到失踪的人被找到，其实都离自己家很近。嗯，我们以前都以为说失踪啊、游走就会好像到远方去，没有，他说大概一半以上都是在离家不到五公里的地方找到，所以你一旦家里有发生有人走失的话，你连搜索你都要有策略，大概知道他常去的地方是哪里，而平常如果你不知道，真的会像无头苍蝇不晓得去哪里找。所以我觉得这说起来真的是蛮挑战现代人的生活方式。第一个是跟邻居跟社区非常的疏离，然后到了有事情的时候才要挨家挨户去拜访，说我们家可能有一个老先生或老太太，那可能要请大家多留意，他可能有时候会走失。其实对很多人，其实我知道很多人他觉得一辈子都没有去跟邻居打过交道，然后一打交道就是要解释家里面有这样子难言之隐的状况，有些人会觉得很困难，可是如果大家不做的话，其实可能失智游走的状况是有可能造成非常大的危险性。是，我前两天还看到大陆也有一个统计，第一次一个统计白皮书出来，老人失智失踪的老人，他们50万。50万吗？全中国？全中国一年50万这样子。那实际数字不晓得多少。实际数字写50万，我们大概会猜一定还有黑数。就像我们3000，我想一定更多这样子。因为很多人其实没有去报嘛。对， 对，有的人就想说他会自己走回来，然后每个人报的状况也不一样。但是我记得之前来宾在聊的时候说到，其实家里面有失智的老人的时候，有时候家人之间要有共识也不见得很容易。例如说有人希望采取一个什么方法，比方好吧，假设你刚刚说那个可能老太太希望她想说把垃圾都锁起来，这样她就不会要出去倒垃圾，可是家里面其他人不见得会同意啊。所以是不是像这里面 NHK 采访的我不知道他有没有提到说家人之间要形成共识，或者说对于这个老人的策略啊，甚至要限制他的自由。因为有些人会觉得我看到的经验是很多子女也许有些会觉得说爸爸妈妈一辈子都是很有尊严的，所以他们在这个阶段会没有办法转换角色，然后来规范他们一些东西。可是有些子女可能是比较主要的照顾者，他会觉得是以安全跟实用为主。所以我不知道你有没有看过说彼此之间怎么样去沟通，或者有什么样的例子是在这方面很困难的？其实这个大概都在临床上，在工作上看的比较多。那有些时候有的老人失智以后变得很可爱，我觉得我父亲失智以后是变得比我印象中的父亲要以前太威严的这样子。然后但是有一些正好相反，然后所以第一个家人大概真的是要做分工啦。那只是分工怎么分，有的时候常常会分不好，然后有人有钱出钱，有力出力，有人出人，然后可是问题是现在很多都真的很难出人。那也有人为了比方女儿天天回去照顾自己的爸爸妈妈，搞到公婆的脸就臭脸，先生也臭脸，所以这种事情真的是很，只是我在想日本的翻译里面，我书里面没有看到这些，恐怕是因为现在日本的人口越来越稀薄，然后大家没有大家庭子女。我常常在看这些的时候来看我门诊，或是我自己在想，等到再过几十年换我有可能失智的时候，我大概也没有这种困扰，就是大家的意见不同，因为没有人这样子，所以就是公共照护系统这样子。对啊，或者是有的人可能就只有一个小孩，那这个小孩他可能就要面对四个老人这样子。如果他有结婚，他也可能不面对，对，他可能就，我们也看到很多就出国在国外的，然后他想面对也不能面对。那我们家有目前有三个小孩，那因为我离最近，所以然后我又有医疗照护专业，所以大概就我说了准，所以这算是我们家幸运。第一个，我觉得我父亲变得比较，他比较听我的话，还是因为我的那个权威性又跑出来。吴医师，你给那个一些听众朋友，如果说对于要怎么样去规范这个会爬爬照的
失智的父母亲哦，有没有什么样的建议？例如说，他们通常会有什么样的心理障碍？你想鼓励他们怎么样去确信自己的作为？因为有一些人，也有人跟我讲说：“哎，你真的，你既然放你爸爸这样啪啪照这样。”可是我心里想说，你倒过来想好了，你如果让他去住在一个护理之家，我们看过护理之家的病人飞天遁地。啪啪照出去的都有，所以我心里想说，这样子我们其实是应该有尊严的活着。然后你把他就让他住在护理之家，你可能把你的责任给别人，但是我觉得那会是很可怕，也不是跟我刚刚跟我父亲的想法都不一样。但是有一些家属后来大家如果讨论以后决定去做，因为他们有各式各样的困难，而且状况也适合。你决定要送机构也不要有罪恶感啦，我觉得这是一个过程，就是每一家可以动用的资源是不大一样的。那如果说老人家决定是在家里面自己照顾的话，在就是例如说要规范他或限制他的时候，有些人会觉得很障碍，因为心目中还是想象着他是以前那个很有威严的爸爸。很多在这个阶段的人，其实是我的印象中，这个阶段其实是最麻烦的。就像那种爸爸不愿意戴手环啊，然后或不愿意告诉你去哪里啊，然后很多子女也不敢去违抗他。是那个阶段是不是有一个要跨过？就是你们角色需要转换，不再能够把他当成威严的父母。是，我觉得这个是一个阶段。然后就像我遇到有一个也是。家里本来爸爸很威严，而且爸爸经济状况也不错，然后他们就帮他弄了个手环，结果他竟然哼一声，他就说你也知道我都只带999纯金的，你给我弄的什么东西这样子。然后他们应该用纯金把它框起来。对，想把它框起来，可能他爸爸会比较高兴，因为老人家很多觉得999才是好的。那所以就变成家里面那个跨过阶段，有的时候真的要同诊，有些时候小孩子其实都 OK， 是配偶。哦，配偶。对，我们休息一下，等一下回来听听看。好，赶快回到九八新闻台邓慧文时间。今天和吴嘉璇医师一起在谈失智失踪，从这个日本这本书哦，聊到台湾的一些状况，还有吴医师个人的一些临床经验，还有家庭的经验。那么最后，在节目的最后，我们还有几分钟的时间，我想请教一下吴医师，觉得台湾在发展整个失智的社区照护，或者说应该说除了医疗的环节之外，你觉得现在最迫切需要的是什么？不管是政策面啦，或者说大家全民的觉醒方面，我们最迫切需要的是什么？其实我在想，大概是觉醒应该大家都有，因为现在大家其实常聊一聊也都会说如果失智怎样怎样，那大家只是说真的碰到失智的时候跟你想的不一样，我觉得还是不大一样。所以大概觉醒上面的话，除了一些我们看到一些很感人的事情的故事，就是有人多么的尽心尽力照顾，或是有人多么的恶劣，或是有人照顾到怎么样然后就崩溃掉，可能发生了吧，有一些很悲惨的事情，照顾的人崩溃，然后就把老人杀死，然后自己再去自杀。除了这些以外，我在想另一个是不是说，我总是在想说，其实我们的社区里面到底可以有多少的力量被激发出来，然后社区的力量，对，我觉得还是社区的力量了。然后社区里面就是说大家，因为我后来我跟着我父亲在爬爬走的时候，我才发现其实大家都有意识。像前一阵子他就是突然想到要找他的一个学姐，然后他就一直打到校友会去，那个校友会的那位秘书小姐，我发现他大概有学过一些技巧，他就可以把是一个失智老人的安抚的服服帖帖，然后他也会跟我通知说你父亲的状况怎么样怎么样。所以我发现我去接触了以后，然后或者是他以前服务的学校，他现在有的时候也会回去，因为他还住在学校的宿舍，所以他常常也会去学校里面跟人家走来走去，然后学校里面的那个负责办事的小姐也知道，就说好好好，我们就互留联络。然后你一个一个去接触的时候，就发现其实我们的人都是很 nice 的，倒是很少人说你爸给我添麻烦啊，你爸怎样怎样，他倒是我被指着头皮被指着鼻子骂的机会到目前还没有这样子。那这但是透过个别，我们是不是有很多的平台，
比方说有一些平台可以让大家就是知道说把这样的事情串起来，就是假设我们的一个里里面有一个很好的一个 case manager， 然后去帮忙说、啊、这个阿公，然后这个大家一起，这个有一个很好 case manager 去告诉这个家的人，就说哎，你必须要去了解，哎，你可以把做什么样的事情预防，做什么什么这样子的一个人。那只是我觉得我们台湾的人对人都对这样子的人都会觉得的专业并不够重视。那如果有这样的平台，有这样的人去告诉每一个人对社区了解。其实很多里长伯应该，这个我来觉得做选民服务应该会得到很多票吧。里长伯管的事情其实还蛮多的，我最近发现里长伯有在管的事情蛮多的。对，然后如果里长伯，因为日本里面他们有一个叫做民生委员，就是他们有一个架构，就是民生委员，那他就是负责在一个邻里之间去每一个自治单位选出一个委员，然后去联络这些事情，然后帮忙大家去提醒说做这样的事情，我们是不是每一个单位多少人口或是多少社区有这样的人，他可以去联络告诉大家你有点，我觉得这个大概社工是最合适的。嗯然后把这些人力串起来，然后大家就会知道我身边大概有哪一些人。然后比方每个礼拜三不五时会来找我的吴老师，他如果有状况我可以去找谁。然后怎么样怎么样，我觉得是要有人把它串起来，然后或者是设一个据点。那我知道像现在红道老人基金会他们也都在设一些据点，那这个据点里面的人就是大家有事可以聚在这边，这有点回到我们早期社区的那种感觉。他设的据点都在哪些地方？他们现在就是如果据点你要变成是，假设你要变成是医疗单位、照护单位，那就要走评鉴系统，那大概就设不起来。所以他们现在有一些是在试办，就可能比方一栋大楼里面的某一个人一个闲置的空间，然后他们就老人就可能他们只是或许一起来把社区老人叫来一起吃吃中饭，然后大家就聊一聊天。但是人力呢，是他们的志工，就是用他们基金会里面的人力 NGO 的人这样子。那其实日本很多也是用 NGO 的人，那变成是说这些 NGO 我们要怎么样让 NGO 去发展它的在地的特色，然后又因为我们的 NGO 我们曾经做 NGO 人都知道，我们如果你 NGO 太靠政府的经费，然后每次经费都已经今年都一年过了一半，经费都还没下来，那我们政府要怎么样去支持 NGO， 我觉得也是很重要的。我觉得这其实真的如果有人带头，真的有人呼应的话，力量还是可以蛮大的。例如说大家的捐款啦，或者是说当志工啊，然后其实有很多人有空房子，像你刚刚说的空闲的空间可以提供出来变成社区里面，然后大家其实可以轮流形成一个自助式的这样社区里面，你有一个老人的一个中心，一个联络的中心。对，因为你把它搞得很 formal 变机构，那就虽然说有什么评鉴什么，那就很难弄了。那然后我会觉得说有的时候真的要你就是你要让这些民间力去出来，这个我想应该是比较重要的事情。其实我觉得这个东西啊，实在说起来其实现代人有现代人的悲哀，要是古代的话可能古代的这个问题没有人知道那叫失智症，可是反正就是老人都会聚在那个庙前面嘛，然后如果是哪一家的人走失了，是大家都完全都是可以互相帮忙的。或许我们可以想办法在现代社会里面还原一些这样子的一个脉络跟组织哦。那么节目接近尾声了，今天可能比较没有时间让大家可以有充分的这个 call in 可以询问，但大家可以看看这个吴医师精心翻译的这本书哦。那么今天晚上呢，就让大家有个放松的夜晚，看看书，然后思考一下，不只是家里的老人的未来，还有自己的未来，然后也关心一下你周围的邻居。我想这很重要。我父亲住的邻居里面啊，我会发现一些以前很疼爱我们的爷爷奶奶，每个脑筋好像都不大行了。所以真的有时候多走出去关心一下旁边的人。是，好的，祝大家晚安，谢谢吴医师，谢谢大家。